定性啊，哦，与安忍有何哦差异？哦，这个定性，我们要了解哦，我们众生都是不定种性啊，不定，我们都还没有一定啊，哦，不定。那假如说呢，哦，这个一定性了以后啊，有定性声闻，定性的缘觉，定性的菩萨，哦，那我们呢，啊，都还在不定种性啊。各位要定性在什么阶位阶？我们哦定性在佛啦，希望说呢，大家呢都有那个哈，要把自己啊定在佛的哈那一种这个程度上。啊，这个安忍哈是人的总名啦，哦，忍辱啊是人的别名，安忍叫做一心哦不动。把心安住在真理上而不动的叫做安忍，所以那个安忍，哦，我们就是要了解说能够把心呢安住在真理，然后都呢，哦，不啊不犹疑了，哦，不再变化了，那个是实意啊安忍。所以这个，哦，一做起来啊就要靠自己啊，哦，去实践啊，那个不是，哦哦，别人可以这个，哦啊，知道讲话的，所以，哦，那一个，哦，安忍啊，是我们忍辱波罗蜜的一个总，哦，一个总意思啊。那么忍辱啊，我们就是要了解说，别人侮辱我，我来忍耐，那个都有限度了，久了都会爆炸，啊，那个忍耐不会久，而且，哦，佛家，哦，佛教也在讲，没有你有他，哪有那个侮辱的人？他也没有受侮辱的人啊，没有，哦，所以那个忍辱啊，哦，那个受到别人侮辱啊，那个是一种，哦，比较小的范围。安忍是总，哦，它是全部的，哦，那个意思啊都放在安忍，安住不动，哦，一心呢啊都在真理上。